怎么突然？妹妹，你没事吧？星儿，你要多向你姐姐学习了。你虽然是个女子，但是也不能太弱不禁风了吧？秋雨，果然不出朕所料，进步颇大。皇上谬赞了，秋雨也就是随手一弹。好，时间不早了，你们继续，朕还要去议事。恭送皇上。好。秋雨，你果真好了。李默哥哥，你叫我什么？怎么了，李默哥哥？你不喜欢我这样喊你啊？啊，不，很喜欢。你以前都唤我二王爷了。慕容秋雨，你果然是装疯的是吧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啊？你知道吗？我娘亲爹爹有多关心你。妹妹这是何意？可是发生了什么？姐姐，你一点印象都没有了吗？都是姐姐不好，生病那段时间所有事情我都不记得了。听说回门那日还闹得不太愉快，我身上还有好多针孔，不知妹妹可知是为何？林墨哥哥，你这脖子上的伤是谁挠的？你不记得了？不记得？你这个意思，该不会是……啊，不记得就罢了，当然不是你。这样伪装的日子还要持续多久？自从上次的事件之后，本王确认了你是有飞敌。至少现在。